对于 PS5 多人联机游戏来说，加速盒子是刚需。比如使命召唤的多人联机模式，包括免费的战争地带，还有 PUBG、 迪亚波罗4、 NBA 篮球、 FC 足球等等等等，几乎所有游戏的联机模式，包括双人成型的异地联网合作，大概率都需要这种盒子。我手上这个盒子是迅游主机加速盒旗舰版二代。下面说说这种加速盒子的原理啊。我上面说的这些游戏，他们的联机服务器不在我们国内，而是在海外。我们在连接的时候经常出现困难，这种加速盒它内置游戏专用的线路， PS5 先连接加速盒子，这个加速盒子再连接路由器，这样 PS5 就可以顺利连接海外游戏服务器了。加速盒子我们可以把它当成一个小路由器，比如这个旗舰的二代，蓝色的网口是 2.5G 的，另外三个黑色的网口是千兆的，用来接 PS5、 PS4、 Xbox Switch 都可以。这个二代的另一个升级点，那就是 WiFi 6，它的无线连接速度可以达到1200兆 bps， 而且信号更稳定。这个二代的芯片也是全新升级的，估计是功耗也降了，以前电源是5伏2安，现在是5伏1.5安。另外这个旗舰二代的形状相对旗舰一代更节省空间，它是竖起来的。在这儿我强烈建议大家用有线连接盒子和 PS5 盒子和路由器，因为这种多人联机对战游戏的关键，它是低延时，速度和稳定性是很关键的。虽然这个盒子它可以无线中继，但是延迟和抗干扰能力以及稳定性是不如有线的。如果实在家里房间没条件，这个盒子和路由器之间用网线，盒子和 PS5 之间可以用 5G WiFi 或者 2.4G WiFi。 昨天我测试了一下，穿过两个非承重墙，延迟是可以接受的，但是每家情况各不相同，仅供参考。以后我就用这个新盒子取代这个老盒子了。